台面安在虎啸望天标，带兵调，我言国号大名，得乎这些诸万的智慧呀！虎王甲兵自从一统山河，大名得呀，交在我万的身上。自从我人登基以来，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多少归河马红南山，百姓安居乐业，家家也无往不便，唱得歌王自心里，叫我家早朝顶点了，你我将内亲，前海龙门。哎呦，唱嘛唱嘛，来念我。哎呀，动，完了呀。冯公，金端殿上所在何等地业，你为何如此放肆啊？我又要来找，何事要找？好想你笑哦！做什么呀？啊？你若再胡言乱语，我连一上你了去治罪啊！无啦，这是的嘞，你这是要倒去啦？你方才说什么的呀？我讲唔对呀，唔是讲你笑啦，那啥娘娘，我去花园吹，哎呦，狂天笑乱嘞！你说什么？门看袂见也无啦。胡言乱语，你讲祖宗已经变成狂天笑乱。对啦，你当在哪里？你过来，过来，我连亲自他当你了。在这里哦。你再怕人咧？祖统，我被你骗了，安尼是滚了啊！是呀、啊，外号祖统啊！滚了啊！祖统，看你如此眉开眼笑，一定你今日心情非常欢喜嘛！你看公公虽然不是，虽然你是狂癫小乱呐、啊，谁看你可怜啊？都是安尼讲，敢那袂够咧？你细细念啊，细细念，念心动念啊，乌白念，念心无，总裁无够强。细细念啊，细细念，啊念红椒啊，趁钱袂晓俭，念天上啊，哪会这呢念？哎呦，夭寿哦！啊，天上有啊，你看嘛，你个看老鬼呀！祖宗啊！你是啊，武夷天下何等的尊贵身份，啊！你来扣出公言呐、啊！你来空言呐、啊？不是啦，这个金銮殿的所在，文武百官你莫悄悄，又是你的体统啊！到嘞嘞，什么统？挨都唔敌咯！祖统，你来跟我讲这啊？你听无？公公啊！啊啊！喂，祖统，来变哪里啊？我讲叫你去顶顶的。
叫我去叮叮的，呵，算什么呀？你讲的叫你叮叮的，祖同来变做安尼，讲真清楚。祖同，你是祖同，我是君王啊。我是君王，你是祖同。不是，你是祖同，我是君王。你高高低呀？哈？你高高低，我跟你讲。我是君王，你总统啊！那变作安尼死啊！我是我今上下好在宫中所在。来来来来来，我要吃饭啊！来来，你我要搞大了，吃饭，快点！是啊，是啊。要总统那还变作啊？将心拿去错乱，要花你一世心中暗操烦。公公，那事情哪会哪会变这款？敢不对哦？那所得寡人，死因不会安。寡人内心不会安啊！哎呀！